喂，哎，大家，亮亮电话通了。亮亮，我们大家都好想你哦。亮亮，好玩。我很好啊，你们一定玩得很开心哦。那当然。你们两个，别说。哦，你现在在干嘛？哦，我刚刚在帮齐波波跟齐妈妈搬东西啦。流了一身汗，所以刚刚跑去洗澡了。陈亮亮。哦，凯特，你等一下，不要挂哦。来啊！你要干嘛？哦，从今天开始，我要睡这里。啊？这是我房间。什么？你的房间？这是我们的房间。喂。都是未婚夫妇了，嗯，你在害羞什么？啊，对，也该送作堆了。我需要心理准备啊。准备什么？什么呢？怎么准备是那么久了？等一下。好吧，来吧。这么快？所以现在要。哦，我的妈！陈亮亮，这么笨！哎，凯特，这么精彩，你干嘛把它挂掉啊？哎呀，不要再听了哦！你想要你的隐私被侵犯吗？不想。你想要跟你女朋友亲的时候被看到吗？不要。对啊。那也只是想学一下。凯呀，我又错了。好了啦，给你签一个。好，没了。没有了。我越来越觉得后来人有一点被虐狂，对不对？对，对不对？真的，对，就是越看越像被虐狂，还好吧？越看越像，越看越像。有。有，不过我超挺你的嘛，对不对？你好，壮壮嘞！闭上你眼睛，花开花败会可惜。